3月25号，热播剧《都挺好》迎来大结局。随着剧情的推进，剧中原本人人唾弃的苏大强开始洗白，在人设的转变下也引来了网友的热议。此前有网友上传了一张给苏大强去掉眼袋的照片对比，不仅引发网友热议，苏大强变吴彦祖的话题也瞬间冲上热搜。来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 I don't want to see you anymore。年轻时候的倪大红老师确实是神仙颜值呀，不过拉拉觉得有颜也不要任性啊，还是要多注意身体，不然尽管是吴彦祖，熬夜多了也会变成苏大强的啊。芒果拉新闻是百变苏大强报道。